好，我是来自美丽的新疆，哈密瓜的故乡，哈密的，一个小学音乐老师乔丽拜云诺斯。前两天有没有看过咱们台的节目？我星光大道啊，月冠军，谢谢谢谢乔丽拜，谢谢。哎呀，我说怎么那么面熟呢？新疆姑娘唱新疆民歌，这是顺理成章的。但是人家的这个高就高在唱其他民族的歌曲。可难为他一下啊！对吧，巴子大哥，干了，哈了，啥哈那是我一个谁唱？那就是咱们有名的二拉妹妹呀。在你追逐梦想和有建立家庭这过程当中，爸爸妈妈是操了不少心。每天晚上，爸爸妈妈就不愿意，我就到那种婚宴，就是参加婚礼，就是我们维吾尔族边跳边唱的嘛，就到那边去唱歌，有的时候还在酒吧呀，那就唱驻唱，驻唱，最后。结婚了，他很早就结婚了，20岁的时候就结婚。你先生是做什么的？前面的婚姻就是不太好，就是、哦、你是两段婚姻？哎，对，两段婚姻。前面的婚姻是遇到什么麻烦了呢？就是社会上的一个。哦，明白了。对。然后就解体了。对对对。现在的婚姻。现在的婚姻特别好。当时父母亲不愿意，可是我不听，我就是最调皮的了嘛，就是不听，然后怎么全都不听话，在外面就是，反正父母亲天天晚上就找我，然后我觉得，哎呀，我说他们找我干嘛？我已经长大了，不用找我了，就是特别讨厌父母亲，知道吧？什么时候我就是自由的，那个啥，只要有我可以在外面赚钱了，我就不要他们了，就那种感觉，然后。可是他们就是有的时候，妈妈就天天就我不回来，他就不睡觉，知道吧？你先跟妈妈说吧，我们听着。好的，好的。阿爸母亲好的，阿爸，我们帮爸爸们的，要么就把他给他了，把他们的，让给他们的，让他们保持那么多的嘛，给起我们的，没说我们开给起，让他们给我们的。پریشان قیب ازدان بک غملن یو دردیم امد بگو آخری مشو چون سحنه ده ازدان اچ قیب مشینچلک پتن دوستو یارالنی که پتن خلق آلمنا آلده ده ازدان مشینچلک کنگی ایرشترگلگیم ده خوش آل اپا منان ده کچرم سوریم اپا راز وستا راز مایی好，请导播连线玉努斯。你好，两位主持人好，老师好。上一次咱们录节目的时候，那时候你是刚刚获得了星光大道的月冠军，是不是啊？是的，是的。节目播出之后，后来你又过五关斩六将，最终达到了巅峰啊，夺得了星光大道的年度总冠军。我宣布。获得星光大道2018年冠军的是乔丽拜昂萨，恭喜昂萨乔丽拜并列冠军。那我想，当你拿到了总冠军，回到家乡之后，那个家乡的亲朋好友肯定得是对你非常的。欢迎吧，我也没想到哈，就是接我来的人，那些人都是我们兄弟姐妹，全都是大部分全都是汉族的同胞们，全都是穿的维吾尔族的服装，然后在机场跳着舞，铺了个横幅，哎呀，那时候你送的花，然后好多记者，我真的我就说了，哎呀，谁参加幸福出发，就是幸福来得太快了。
星光大道年度总冠军以后，我还有一个称号，就是民族团结之星嘛。全疆的这个同胞们也邀请我去，给他们教个京剧呀、戏曲呀。可是你会唱京剧吗？会呀。你给我们唱两句，我们听听你的京剧什么味道。好的，好的。那就老师们听一下啊，就是给朋友们听一下，有个维吾尔族姑娘唱戏曲，有没有羊肉串的味道？我家的表叔数不清没有大事，不当门，虽说是清军又不像人，可他比清军还有情。爹爹和奶奶亲身换亲人，这里的奥妙我也能猜出几分，他们和爹爹都一样，都有一颗红亮的心。还真不错。是啊。对，我觉得就是你不看他的样子，光听声音，对，你真的很难把这段唱腔和一个维吾尔族姑娘联系在一起，一点羊肉串的味道都没有。我觉得刚刚乔丽拜说也是教了一些爱好者，音乐爱好者，教他们演唱。那今天呢，我们也连线其中的一位你的学生，可以吗？好啊，他肯定很开心，因为他第一次参加这个杨氏的节目，他特别激动，可能。好，也同时检验一下我们乔丽拜的教学成果。杨氏的节目，杨氏，你看漏味了吧？哎，一会儿就把味儿就都露出来了。好，请导播连线。大家好，杨威老师好，我叫古丽江玛丽，是伊利一家公司的职工。为什么选择拜乔丽拜为老师呢？我从电视上看到了乔丽拜老师获得冠军的整个过程，就感觉好像是我自己站在舞台上，给了我追逐梦想的力量。我们不如唱一段你认为比较拿手的，来汇报一下你的学习成果，好不好？那我就给大家唱一首老师教我们的第一首民歌《草原之夜》吧。好。美丽的夜色多沉寂，草原上只留下我的记忆。谢老师，我们中华民族是多民族的大家庭，是的，56个兄弟姐妹是一家，真的是要谢谢乔丽拜啊，作为这个民族团结之心，通过自己的努力，通过自己的歌声，能够把多民族的文化哈、相互学习，是相互融合，让更多的朋友都去了解。哎呀，了不起！希望乔丽拜继续努力。好的，加油！谢谢。那么在最后呢，我们就请歌手郭荣哈，唱响那首经典歌曲《打起手鼓唱起歌》。唱起歌，我骑着马儿翻山坡，千里牧场有羊庄，丰收的庄稼闪金波。我的手鼓纵情唱，快乐的歌声震山河，草原盛开幸福花，花开千万朵。来
手鼓唱起歌，我骑着马儿跨江河，歌声流进泉水里，流得家乡遍地歌。我的手鼓纵情唱，唱不尽美好的新生活，站在草原望北京，越唱歌越多。前进的道路多宽阔，我的手鼓纵情唱，快马加鞭镇守祖国，春光永远在边疆，歌声永不。